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7月17号礼拜四。上次我们跟冠伟聊到了他曾经跟一个眼科医师在谈到眼睛的营养配方的时候呢，大部分都会想到玉米黄素以及叶黄素但是我们上次有2集的节目当中，冠伟很清楚谈到说，叶黄素、玉米黄素当然对眼睛的某一个营养成分是有帮助的，但是对眼睛最有帮助的营养成分恐怕还不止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上次我们谈到了有一个杜莎藻的成分，到底杜莎藻的成分为什么会对眼睛的营养是有帮助的呢？今天我们要持续这个话题，跟我们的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来聊天冠伟早安。各位听众早安，丁早安。冠伟，其实很多人在谈到眼睛的问题有一个伯伯就说他是青光眼，眼压比较高那过去他就问医生说，医生我可以吃什么把眼睛的营养品来让我的这个青光眼更好吗？医生说不大可能，青光眼就是眼压高嘛，所以你就是要控制你的眼压不要太高那他说难道没有任何的一个保养保健概念吗？像冠伟你上次在我们的活动当中很清楚的介绍了整个眼睛的一个结构跟概况当然你也会谈到了青光眼这样的一个病症嘛。我发现很多人呢，当然青光眼很多都是家族遗传型的嘛。就这个青光眼这种问题来说，其实有很多是家族遗传型是没有错。它其实主要呢，眼球里面来讲的话，它是比较属于这个循环的问题了，因为它今天造成眼压过高，毕竟是它里面的压力无法释放这个必须要透过正常的循环代谢才有办法减轻它这样子的状况，跟一般我们所比较常见的说，像眼睛是受到紫外线的伤害去造成这个水晶体慢慢的雾化变成白内障，或是说呢这个蓝光呢去伤害到视网膜慢慢变成视网膜病变等等的状况，其实是不太一样的眼睛的保养来说的话，我们一般会想到营养素，大概其实都只讲了叶黄素而已。叶黄素跟玉米黄素来说，它大概就是呢，主要作用在这个视网膜上面的这个抗蓝光的部分，还有其他的部分，比如说像我们眼球前面的这个角膜啦、水晶体啦，还有说像刚刚您提到的这个青光眼这样子的问题，其实呢，光只是减轻或是去综合部分蓝光的伤害，那这样子的话呢，对我们的眼睛的保护事实上来说还是有限的。所以呢，我们今天要谈到这个眼睛保养的这个营养成分我们就必须要先了解一下。其实呢，现在我们大家都知道叶黄素，早期在保健原料的运用上面呢，运用的最广的其实是一种叫这个类胡萝卜素。类胡萝卜素呢，它是一个族群它里面呢包含有2大类那这2大类呢，其实呢我们一般人呢可能都常听到，但是你不会去特别去注意到它，名词上都有非常类似，大体上是这样，就是一个类胡萝卜素的家族里面呢，它分成胡萝卜素群以及叶黄素群。这个呢，胡萝卜素群跟叶黄素群呢，这样子的分类呢，是以它本身的这个化学结构来分的。那胡萝卜素群里面就有我们常听到的阿尔法胡萝卜素、贝塔胡萝卜素以及茄红素。在叶黄素群里面呢，就有比较常听到像叶黄素、玉米黄素等等的其实呢，还有一种最近我们常听到很流行的营养素叫做虾红素。其实这种虾红素呢，它本身也是属于类胡萝卜素群里面的一种。那为什么我要特别提到这个？科技比较发达，大家可能呢就是在研究这个营养素的时候呢，会特别针对某种需要的时候，发现说，如果整个类胡萝卜素群里面的，比如说包括阿尔法、贝塔以及这些胡萝卜素以及茄红素、叶黄素、玉米黄素这几种色素，它都可以综合蓝光，都可以减轻蓝光的伤害。可是呢，他们经过实验之后发现，比如说叶黄素跟茄红素，或是叶黄素跟贝塔胡萝卜素比起来的话，它的综合蓝光的能力这个数值上稍微高一点。于是呢，
这些科学家生物学家就想到说，那是不是呢我们今天在研发这个保健食品的时候，我们可以把综合蓝光数值最高的这个叶黄素我们把它单独提取出来，以去增加它的效率。也就是因为这样，所以呢这个原料被开发出来之后呢，就大量的运用在现今的我们的这个保护眼睛的保健原料上面。其他的厂商呢，大家就是争相模仿嘛，造成我们现在大部分在市面上看到的都是这种叶黄素。不过刚才我们的冠伟谈到了这样的，譬如说其实这个都是一个类胡萝卜素的一个家族嘛，有分胡萝卜素跟叶黄素但是因为这样的一个营养冲刺在大家运用在眼睛的一个保健食品上，你看你到哪里有机店啊，或者是什么开放式的这些药妆店都买得到，但是很多人吃了很久以后就会觉得丁丁我好像无感呢，我不知道，因为有些人会觉得说我在吃很多保健食品，我可能是吃心安，有没有感觉其实不知道。那我不知道说，也许像我们前阵子一直在讲高浓度 Omega-3 的鱼油，真的它的浓度到了一定的高度，很多人就会有感了。可是这种眼睛的营养配方概念又要怎么样来去界定我想这也是冠伟这1-2年非常专心研究的一个方向。叶黄素好，以及刚刚丁丁所讲到的高浓度的 Omega-3， 它的这个对于眼睛其实都有帮助，但是它作用的位置以及它的功能性上来说是有所区分的。光只是讲说这个视网膜病变这个问题好了，视网膜病变这个问题呢，其实主要呢最常发现的是像是在糖尿病糖尿病很容易并发症就是视网膜病变。那它为什么会视网膜病变？因为它的视网膜后面的微血管层因为血糖过高造成堵塞，这个大家很容易理解吧。血糖过高造成堵塞之后呢，变成呢它没有办法正常的循环代谢。什么叫做循环代谢？也就是说你前面的感光细胞，视网膜上的感光细胞帮助我们看到东西，那这个感光细胞它怎么看到东西？它是要接受蓝光的刺激，接受光线的刺激，包括蓝光。那光线刺激之下，感光细胞会受损，受损的过程就要靠后面的脉络膜微血管层来运用新的营养素补充给它，让它重新生长，重新代谢。那你后面的微血管层如果堵塞的话，这个循环不畅通，那它就没有办法正常的代谢，以至于会造成就是其他的视网膜这个病变它会恶化。那这个主要原因不在于前面蓝光的部分，而是在后面脉络膜层的部分。所以我们才会说在这个眼睛的部分，我们首先第一优先是推荐大家先补充像 EPA DHA 这样子的高浓度鱼油，那让你这个循环正常了之后，你接着需要给眼睛的营养素它才到得了。那接着要给眼睛什么样的营养素？我们当然叶黄素这个是第一个想到，那是因为呢叶黄素它呢本身综合蓝光的这个效率是最高，但是呢叶黄素它并不是像我们一般的观念我们如果在市面上，你现在可以看到很多地方都在卖叶黄素，那你可能只会比较什么？比如说它的剂量是不是30毫克，够不够多？有一个听众朋友遇到我的时候，他就在跟我讲说，他长期吃了这个都是30毫克的高剂量的叶黄素，但是还是觉得眼睛的有一些问题没有改善那这个部分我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叶黄素经过这个临床实验，他们的研究结论它可以保护眼睛，但是呢一般来说建议的剂量每天是6到10毫克，每天只要6到10毫克。那因为呢我们身体对叶黄素的吸收是一个缓慢渐进的过程，你每天吃6到10毫克呢，它慢慢的吸收，然后呢直到你的视网膜前面的黄斑部叶黄素的浓度高到可以保护你的视网膜的时候，这需要120天的时间，将近3到4个月的时间。所以它是一个缓慢堆积跟吸收的过程，它不会因为说你每天直接用30毫克的剂量去补充，那它就会堆积的比较快，或是说这个保护的效果会比较好，并不会。
那为什么市面上你看到的叶黄素它都是30毫克？那是因为我们卫福部规定这个叶黄素添加的剂量最上限是30毫克，就是不能超过30毫克。厂商呢，为了要增加这个行销的卖点，就说我的剂量是最高的，输人不输阵所以每一家厂商变成他推出的剂量都是30毫克。但事实上很多的叶黄素它都是属于所谓的酯化型，这种酯化型它必须要透过肝脏去分解。换句话说，当你今天吃的每天吃的都是这么样的高剂量，你一样要累积到100到120天，它才会慢慢的达到你的黄斑部。可是呢，你每天吃这么高的剂量，它并不会吸收这么多。那多余的怎么办呢？它变成是要透过你的肝脏去解毒的过程去把它代谢掉。这不但是浪费，而且是增加我们肝脏的负担。所以在补充这个叶黄素的部分，第一个要让大家知道就是说，它是有它功能性的局限就是抗蓝光而已。第二个，你在补充它的时候呢，剂量并不是越高越好，而是要适当。尤其是孩童我刚刚讲6到10毫克，这个是成人的用量。你今天如果是幼童的话，你随便到屈臣氏去买一个30毫克的来给小孩子吃，那这样子的剂量就会太高，造成孩子肝脏的负担。但是冠伟聊到了这个其实我们国内有关眼睛的营养，一谈到叶黄素大家已经好像根深蒂固被教育了。那有一个听众大姐她就打电话给我说，他们楼下就有一个连锁药局那她跟楼下的药师是好朋友嘛，然后药师每一次看到她就跟她讲，因为她是高度近视然后现在又50几岁，所以就跟她讲说，大姐我跟你讲你要什么都不要乱听你知道我们人一睁开眼睛就在消耗我们的叶黄素，所以叶黄素就是一定要补充。除了这个对眼睛就是没有什么特别重要的。当然药师也推广说鱼油只是辅助可是如果按照冠伟你讲的，应该是鱼油促进我们视网膜整个血液循环，然后我们再加上眼睛的一个营养这会不会听起来有一点让我们一般听众朋友更不飒飒？每天眼睛一睁开就在消耗叶黄素，这个消耗叶黄素的说法其实是没有错的。因为当你眼睛睁开，第一个你的眼球就是接受到光线照射嘛，光线只要照射一定会有蓝光的部分在光线里面，蓝光就会中和掉你黄斑部上面的一些叶黄素，所以会消耗掉，这个没有错。我们今天之所以讨论这个叶黄素，当然主要是因为现在市面上太多产品都是关于叶黄素。那为什么会这样？那主要是因为我们现在在抗蓝光这个部分，随着科技的发达有特殊的额外的需求。如果在过去我们没有 3C 的时代，没有手机的时代，有需要这个东西吗？事实上没有。你眼睛张开，你一样会看到，比如说太阳光里面也有蓝光，但是呢，这些蓝光的伤害我们自己从一般日常的饮食里面所吸收到的叶黄素，其实就足以去中和这个我们一般的日光白天的光这样子的蓝光伤害了。哪些食物里面有？讲一个最通俗的，鸡蛋好了。鸡蛋的蛋黄，它里面这个黄色是怎么来的？就是叶黄素跟玉米黄素。所以蛋黄里面就有很天然的叶黄素了。那再来你说像深绿色的蔬菜，深绿色的蔬菜呢，本身里面就含有非常大量的类胡萝卜素。尤其呢像菠菜呢，它本身的叶黄素的含量也很高，每100公克的菠菜呢，就有每日所需的保健剂量10毫克的叶黄素在里面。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干嘛还要再特别补充叶黄素？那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比如说你走到路上看到霓虹灯，看到现在的液晶电视，看到我们的手机等等的，都是有这些蓝光的背光源，那会造成这个综合蓝光的这个需求大大的提升了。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才要特别再去额外的补充叶黄素。叶黄素是眼睛一睁开就需要消耗的，那这样讲是没有错。但是呢，有很多听众朋友在问这样子的问题的时候，有时候我会问他们就是说，那你是不是手机重度的使用者？你如果不是很常在看手机，比如说我们以前看报纸，
那你现在不看报纸，你拿手机起来看新闻，你如果有这样子的习惯的话，那你就需要额外的去补充叶黄素，因为你的用量大嘛，你的消耗量大，叶黄素消耗量大，所以你要另外补充。如果你不是很常在用这些3C 的产品的话，基本上呢，这个叶黄素的补充就比较其次，反而我比较会去推荐说像蔬菜里面的类胡萝卜素，因为它是整体的，整个类胡萝卜素里面有一些抗氧化的茄红素啦，可以转化成维生素 A 的贝塔胡萝卜素啦，当然也有包含这个叶黄素跟玉米黄素也都在里面，所以你不需要特别的去把这个叶黄素抽离出来去额外补充了。这个时候呢，你就补充类胡萝卜素，从蔬菜里面，深绿色的蔬菜里面，或是呢你每天呢都有吃个1-2颗鸡蛋的话，其实你一样可以补充到叶黄素跟玉米黄素哦。那这个叶黄素、玉米黄素呢，如同我们一开始讲的，它是需要长时间慢慢的累积。那当然我们自己呢，在生活上我们也要特别的去注意如何保护我们的眼睛，这个也非常重要。你不如在源头呢，在这伤害我们自己可以减轻的时候，我们就先减轻这些伤害，而不是事后再来弥补。你如何减轻这些伤害？方法很多啊。比如说你出门呢，你尽量可以戴墨镜。好，比如说呢，你今天配了个老花眼镜，你可以用抗蓝光的镜片。那或甚至说呢，你今天的手机可以下载一个去除蓝光的 APP。好，那这些呢，其实呢，都可以大大的减低我们眼睛接受蓝光伤害的这个程度哦，倒不一定要专注在这个所谓叶黄素的补充上面，因为我们眼球会发生的问题非常的多，很多跟叶黄素完全都不搭嘎，像常常听见的飞蚊症，这个跟叶黄素也完全没有关系。不要误以为说我们今天吃的叶黄素就可以解决所有眼睛的问题啊，需要让大家先理清的一个概念。所以今天丁丁跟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这么清楚的谈到眼睛需要的营养成分概念，我不禁要问冠伟在我们这个地球上真的有很多很多的植物，它经由萃取是对我们眼睛有非常帮助的一些营养成分那么为什么你要再设计一个，你跟这个眼睛专科医师你们在讨论说要针对眼睛设计一个营养配方，为什么你会想到杜莎藻这样的一个成分呢？现在呢，在保健的原料里面呢，其实藻类的运用非常的广。那早期我们常听到的像绿藻、蓝藻，有一个博士一直在推抗癌的诉求的这个褐藻啊，那再来是后面的像爱尔兰有机的红藻，这些藻类呢都分别在不同的领域被开发成保健原料。那在几年前呢，其实有另外一种藻类大家比较少听到，它叫做杜莎藻。那这种藻类呢，也是在很久以前呢，我们呢科学家呢就利用一些生物技术呢，它就提取出它的一些活性物质来研发成保健品。那主要呢是因为这种藻类啊，它本身的光能的转化率特别高，它的抗自由基、抗氧化的这种能力特别的强所以呢它属于是一种单细胞的绿藻但是呢因为它本身呢具有非常多种的生理活性，不管在心血管疾病啦、癌症啦或抗辐射方面呢，其实呢都有许多科学家的团队呢，他们正在做这方面的开发与研究。我们台湾呢最早是什么时候开始用到这样子的原料呢？最早是中山医大的一个教授，一个吕教授，他们本身的医疗团队呢，在2008年，他们在研究这个杜莎藻的功效。那他们这个研究团队呢，本身也有发表过6篇研究论文，主要就是针对这个杜莎藻呢，对于这个肝脏保健这个部分的研究，以及呢，还有针对眼角膜的伤害，还有我们的眼睛的保护这个部分的研究。5-6年前的时候，我们台湾的厂商呢，最早用到这种原料开发出来的保健品，就是用作保肝之用。那用来保肝，
同时呢，他也向我们卫福部申请了这个保护肝脏的健康认证，也拿到了这个认证了。最早开始的时候呢，这个原料是用在作为保肝。为什么我们后来呢，我们在跟这个眼科医师在研究的时候，我们会认为说可以把这个原料呢放进这个护眼的配方里面来，主要就是我们是着眼于说，第一个，这个叶黄素啊，它的功能性呢只是局限在于这个抗蓝光，好像帮我们眼睛戴个墨镜这样子的概念啊。那至于说眼睛其他的问题，其实它并没有办法全面去照顾到，那必须要再多一些其他的营养素。所以呢，我们就想到说，以前我们的中医啊，老祖宗呢，他们所留下来的这个中医的概念，关于这个眼睛的部分呢，主要呢，它的根本呢是在于我们的肝脏。也就是说，你今天如果肝脏好的话呢，基本上你眼睛的功能性上来说的话，发挥的比较好，比较不会有像中医上讲肝血不足的时候呢，眼睛就容易干涩，那就是我们常听到的干眼症嘛。另外呢，我们肝脏呢，它是负责供应新鲜解毒过的血液，这个血液循环对我们眼睛的这个脉络膜的重要性，我们之前有讲过。所以你要让它血液循环正常，你也必须要除了心脏，还要肝脏的配合。肝脏必须要能够正常的解毒代谢，那才能供给眼睛健康的血液。所以我们才想到，就是说，如果今天只是叶黄素这样子的成分的话，一般来讲大概就是只能做到治标，就好比说我今天帮你直接配副太阳眼镜一样的概念嘛。但是你如果要治本，那可能就还需要用到一些其他的营养素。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跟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谈到了，其实他接触到很多原物料，那么也可以把这些原物料譬如说东配西配1+1+2+3或3+4+5+6，变成一个针对我们身体什么样的营养配方。所以这个是丁丁很好奇的，因为我们谈到杜莎藻，大家都觉得好像很陌生，那它为什么可以加在眼睛的明亮营养配方里面呢？下次节目当中我们会持续跟冠伟来聊这个话题冠伟，我们就下次见了。 OK， 拜拜拜拜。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7月17号礼拜四。最近我们礼拜六跟芳姐的空中读书会呢，我们是导读被讨厌的勇气，这是一本日本翻译书这是一个日本的作者呢，他是受到我们心理学家阿德勒的启发其实当年在欧洲有3大心理学巨头嘛，有一个是阿德勒，一个是弗洛伊德，一个是荣格那当时呢，阿德勒跟弗洛伊德他们两个的学说是很像的那当时他们一直探讨就是人从原生家庭出来，可能在我们小时候你心里有个黑洞，或者是你有一个受伤的小孩一直跟着你，虽然你长大，但是你内心那个受伤的小孩没有长大。所以他们那个时候整个欧洲的心理学对于原生家庭有很多的探讨探究。但是后来呢，阿格勒呢，他跳出这个理论，他觉得我们人可以探究，但是你不能归咎，就是说你不能把我现在发生大大小小的事情都归咎在我的原生家庭，我的某一个童年时光，我父母怎么对我的，然后呢你揪着他不放。所以后来呢，阿德勒跟弗洛伊德他们的学说呢是有一点分歧啦。那被讨厌的勇气里面这一本是谈到阿德勒他们这一派的说法就是呢，你可以意识到不顺利我的痛苦以及我受到什么样的伤害，但是呢你要去转换你的念头，你一转换你的念头，其实你的人生会不一样。你不能一直纠葛在我的原生家庭小时候的伤痛那丁丁为什么今天要再重复讲这个概念，是因为我们最近礼拜五访问了一个阿勇，他今年57岁。这个男人呢，他呢其实从小父母对他非常的栽培，他觉得你们只要好好读书就好了，你每天呢就是在书桌好好的读书。那么呢，他一路台大毕业到英国念硕士博士，爸爸妈妈都不要他去打工你就是好好的读书，家里的经济是可以的。甚至阿勇呢，
他买房子的时候是父母亲给的头期款，甚至阿勇呢，他后来不是50岁就慢慢不到老婆的公司嘛，所以爸爸还担心他经济上会不会有问题耶，经常主动汇钱给阿勇哦。所以我那时候就问阿勇说，阿勇，你当然不好意思跟你老婆要钱嘛，因为你后来你也没有在外面工作，一直帮老婆的忙，对不对啊？如果你都离开老婆公司，你怎么好意思跟你老婆要钱？阿勇还偷偷告诉我他的那个存折里面有多少钱，我还跟阿勇说，你还是小小的有一点积蓄，有一点钱。他说这个都是爸爸给的。这样听起来一路会觉得，阿勇，你到底在愤怒什么？你到底在不平什么？你爸爸妈妈这样对你。但是我们之前跟阿勇聊了3集哦，因为以一个丁丁当妈妈的角色，我会觉得阿勇爸爸妈妈对他真的是太严格，从小就是骂就是打，甚至阿勇已经长大成人，要做什么事他不能有自己的主张，不能有自己的意见，哪怕他自己结婚以后呢，爸爸虽然不是每个月，但是还是每半年每3个月就会打电话来骂阿勇说，你这个做得不好，你怎么样你怎么样。这一路走来，为什么阿勇一直揪着这个不放呢？所以今天我们要持续这个话题跟阿勇来聊天。阿勇早安。丁丁早安，听众早安。阿勇，我相信我不知道你能不能认同我的话，如果很多人不了解我每天过日子啊，尤其是我是一个大男人呢，我从小接受我父母这么样的栽培，念到这么高的学历，我有什么好怨怼的？我就应该好好的工作就好啦，好好的完成爸爸妈妈的心愿，照顾老婆照顾小孩就好了。可是你为什么在50岁以后啊，你就跟老婆说，我不要再每天去公司，我1个礼拜我只去1次，帮你做我想要做的，其他的时间你都是很晚睡然后每天睡到2、3点起来那你起来以后在干嘛呢？就玩手机，看看自己吧，关照，你还是坐在你的书桌。对。那个时候阿勇跟我说，你还是因为从小你爸妈就是要求你要在书桌前念书，对不对？你现在起床以后就坐在书桌上，对，你的天地里面还是那一个书桌。是如果这样，我们就会觉得你这个男人在干嘛？你为什么不回去公司帮你老婆的忙，或者再回去你的专业？你以前做得很好啊。其实应该讲崩溃之后完全没有信心嘛，你会觉得什么都做不好。那感觉不是我觉得我做不好，而是我就觉得我很烂，没有自信，很自卑，已经比那个还糟糕啦，就觉得我根本就会有自杀的念头嘛，我觉得活不下去。有自杀的念头时候，我自己吓一跳，当然还没吓一跳之前，立刻有念头冒出来。那个念头是什么？你知道？我怎么对得起我的爸妈？我怎么对得起我的家人？好，然后呢？所以没有办法所以没有办法做得下去这件事。对，我就想说，我虽然有那个念头，但是我并没有真的想要这么做啊。可是为什么冒出来的念头是这些？我能不能对得起别人啊？就没有我自己的存在。所以你每一天2、3点起来，因为你知道吗？以前丁丁不知道啊，有时候我有一次会跟阿勇约1点我看阿勇来这样很匆匆忙忙，后来阿勇跟我说，其实这个时候我还在睡觉。对。所以我今天录音，我刻意跟阿勇约2点半。阿勇以后我应该很振奋，要求你12点要来到录音室。所以阿勇不知道的人会觉得，阿勇你凭什么揪着你过去你从小在家里受到你爸爸妈妈那种打骂责骂的对待，揪着不放，你凭什么崩溃？你凭什么对自己不负责？也许丁丁这样问很直接很没有礼貌，可是就我们很多家里的关系而言，真的会这样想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不一样，我也不晓得怎么去解释这个东西，或者是去说明。我只能试着描述我自己的状态，就是说，其实不是我要去揪着他不放，我现在反而其实是把它翻出来看。以前是不愿意面对啦，但你不面对没有办法，因为只要一有状况发生，你所有的情绪感受通通都勾出来。我以前也看不到我对老婆那样是投射啊，我只是以为说，因为我是我爸爸的孩子，所以我的行为跟他一样。我以前的解释是这样。所以你对你老婆算严格严厉吗？也是责骂的方式吗？自己没有感觉，现在慢慢才知道说，其实我出来的口气都是不好的。譬如可不可以举个例子啊？很冷漠，不知道怎么举例子崩溃了之后呢，他在问我，他如果特别是在跟我讲公司的事情，他只要一开口公司的事情，
我立刻就很烦躁。为什么我烦躁？我感到很无力，因为我就是因为觉得很无力，所以我才不碰公司的事情，立刻就会发怒。发怒就说啊，你不要再讲，我不想听。我是这样子。可是阿勇，你知道，如果我们就一般正常家庭的逻辑哦，丁丁讲的话问题，你可以随时纠正我了。就是我们一般人正常的想法是，你一个大男人50岁耶，好，你现在如果说你崩溃了，进来公司帮忙，公司的事你也都不管，那你总是要去赚钱，你总是要去有个目标，你要养活家里，你不可能家里都靠我啊。这个也还在我的心里面呢，我当然是有很多的愧疚啊，可是我觉得我也做不了。等一下，你爸爸知道你开始不进入公司以后，他知道吗？他不知道，我没跟他讲。到现在都还不知道吗？不知道。好，那既然不知道，为什么他常给你钱？就是一直以来这个社会男人的观念就是就要赚钱养家嘛，这就是他把我当成孩子嘛。哦，所以他并不是知道说你不进公司没有收入，不知道。一直以来他就只是打电话来说啊，我欠钱不？我没欠钱啊，你哪要送我钱，我就欢喜啊，就汇钱给你了啊，不一定啊，但是基本上会啦，基本上会，但不一定啦。可是我偷偷知道我们阿勇里面的户头里面的存款，我觉得爸爸应该是常给你钱呢。我不缺钱啊，所以说我就不缺钱了，而且我也省着用啊。那我问你，那你如果知道老婆生意周转资金有缺口，你会给他吗？会啊。老婆会跟你要吗？如果真的有啦，那我会拿出来。是，其实不是我拿出来，我会去开口跟我爸要。你不会动用你存折里面的钱？以前的话，我会动用我自己存折的钱。但是现在我就是很不爽，我就是开口跟他要。现在是自从你上次我们谈到说你在2-3年前对，第一次质疑你爸爸说你凭什么这样对我，你到底还想怎么样之后，对，你就开口跟你爸要钱。我就敢开口跟他要钱。好，你怎么要呢？以前我不太敢，没有就跟他说我们大概需要多少钱，就这样，就很简单啊。他如果有他就会拿过来啊。爸爸也不打折？基本上不会。我要怎么讲啊？情况比较有点复杂啦，因为爸爸他还有一些生意嘛，目前虽然他已经半退休，他用的账户是我的名头所以你是他公司的人头？我不是他公司的人头，而是我是他私人的人头，就是公司的收入是我的名字啊，账户也是我的名字，可是账户在他那边，我根本不知道来来往往，但是税我要缴，我这缴很久，那时候我都还不好意思开口跟他讲，我就想说啊，他养我那么久，我虽然已经自己有人赚钱了啊，我就贴一些有什么关系？可是到后来那个有时候会有一些大额的，缴个几十万，我动不掉，我受不住，就跟他讲啊，这每年要缴。老婆看到他每年就当然会问我说，你怎么不讲，不去要啊？我说啊，没关系啦，对，那不是没关系，是我不敢。OK， 好，所以呢，爸爸现在给你的钱，这样听起来好像也没有什么不理所当然，因为过去你可能帮爸爸缴了很多钱的税嘛，对不对？抵不过去啦，不能用金额来抵。可是我很难去描述这种感觉哈，是一个不可控的，然后是挂在他那边，然后是用我的名字，他的家庭支出也是从那个账户不是他自己的账户这不是很荒谬吗？他会用你弟的账户吗？不会，就是我。你知道他跟我说过，我就是老大，他是老大，我爷爷是老大，所以我就是要承担所有的。从小时候听起来我的感觉就是我要承担所有的家族所有的一切东西，那这种责任很重，虽然没有实际发生，可是我就是一直背着那个心理上的感受。目前为止看似你的付出跟你爸爸给你的可能多拿一点嘛，对不对？可是就你心里一直有个恐慌，因为现在看到是好的嘛，对，不好的是什么不知道，我都不晓得他会做什么交易，然后我不知道的，他不会告诉我，你也不敢问，他发生的我都不一定知道有一次是打电话来跟我说，你的账户是不是做了什么诈骗啊？有些诈骗的他要转钱出去啊，是我爸爸去转。是被诈骗吗？被诈骗，我爸被诈骗。OK， 啊，他要去转没转成功，因为那个对方的账户已经被警察锁起来了，所以没转成功。银行打电话来问我，我才知道说，哇靠，那我怎么知道年纪大了，头脑不清楚了，会不会又在做什么事情？最后我所有的账户全部被冻结啊！所以你现在也不敢跟你爸爸说，爸，不要用我的名字，你要把账户收回来。有跟他提过，但是我不敢特别去讲，我现在还不敢。所以我就私底下跟阿勇说，哪一天会不会你突然警察说，你违反了什么，然后需要被抓进去关，搞不好你也不知道。对，我不会知道，发生了才会知道。那节目一刚开始，丁丁不是讲到这个被讨厌的勇气，这个里面有关阿德勒跟弗洛伊德这两派学说嘛，虽然我们不要搞得这么复杂，
一派的说法是，你可以看见你原生家庭带给你的伤痛，你也可以感到愤怒，感到痛苦，但是你要转个念头要出来。可是另外一派的说法，现在是有一派的说法，我们国内也是一样，就是你要不断的看到，不断的去挖掘，在这里面疗愈了再出来。那你自己觉得呢？我比较支持要去挖掘疗愈才有办法出来。也许我相信是有些人他的状态会比较特殊或是比较好，他可以直接就放下，但以我而言，我是没有办法放得开的，因为那个东西不是我愿意去抓住，而是我的情绪是不受控的，我的身体反应是不受控的。只要一有类似的状况，小时候碰到的那种受伤的状况一发生，不一定要完全事情发生啊。就比如说我自己一个人在家里坐在那个地方，我在看着小说，可是警察车这样偶一过去，我抓到被戏啊，跟我没有关系，对不对？可是那个声音就让我很紧张，吓得要命，我都不懂为什么，完全不可控制，就开始发抖。所以呢，我们跟阿勇自播的这个男人到底怎么了？阿勇完全是一个素人哦，他从来没有接受过专访。那时候他要来录音的时候，我还为了安抚阿勇啊，我们去年还见过很多次面，聊了很多天呢。我就跟阿勇说，等丁丁准备好了，你准备好了，我们再来录音哦。是有一个妈妈今年80岁，她的儿子呢60岁，所以她很年轻就生了这个儿子，但是她儿子已经回到家里10年了。她也是在50岁的时候，有一天她在公家机关哦，50岁根本都还没有退休，年资也不到，她就递辞呈，因为她本来要升迁没有升上去，她就觉得那一刹那让他崩溃。回到家里他也没跟老婆商量，老婆当然觉得你算什么，以后从此家里要我养。从此以后啊，儿子哪里也不去，每天2点一线，人家他去哪里？家里图书馆回来，中间偶尔经过一个公园，他会去公园走一走。然后呢，老婆当然不爽啊，也不愿意给他钱，你既然都不赚钱了，我干嘛给你钱？所以后来这个儿子是靠老妈妈1个月给他1万块的生活救济，有房子住嘛，老婆后来把他赶出房间，要他去睡书房。他说他听了阿勇的专访，他说会不会他儿子其实也遭受到很多内心的创伤，只是我这个老妈妈不知道。很有可能，因为上身心灵课程越来越多，越来越能关照到自己之后，我发现我连自己真的都搞不清楚啊，但是是有机会搞清楚的啊，我连自己都搞不清楚，我根本没有办法去判断别人。那我只能说，这样看起来我会觉得有点像，那一定有很多隐藏的东西，那不是他能够控制的，因为那是全身心的反应，是无法控制的，不是你要不愿意面对，愿不愿意放下，而是他就一直抓着你啊。而且后来啊，我就问这个妈妈说，好，那现在10年后儿子现在状况怎么样？他说他老婆呢在2年前已经跟儿子签字离婚搬出去了，但是你知道他们很快也搬出去，是因为这个房子是媳妇买的，是媳妇的名字，所以媳妇呢让他们住了2年之后，很抱歉的是跟他的前婆婆跟前夫说，请你们搬走，我不再给你们住了。所以他现在是妈妈去申请到一个安养院养这个儿子，那所以他就跟我说，丁丁，可是啊，他那一天还特别把阿勇的专访给儿子听啊，跟儿子说，儿子，你可不可以告诉老妈妈你到底发生什么事？你可不可以像阿勇一样这么勇敢的说出来？知道儿子只是2眼空洞的回答，看着他妈妈还是走，因为他们现在住那个养老院嘛，从养老院的房间走到图书馆，他还是这样子每天就去图书馆的一个桌子坐着。我突然觉得他跟阿勇好像哦。相对而言，我是很幸运的，因为在我还没崩溃之前，我就认识了身心的一个教室然后去有我很信任的老师可以去学习。那是他还没崩溃之前。可是阿勇，我就觉得那表示学习无效，为什么？我们来算算时间轴啊。你说你大概去上身心灵课程13年，这样丁丁算一算呢，你大概是44岁的去上课啊。可是你是50岁的时候正式崩溃，回到家跟老婆翻脸说，我再不要去公司帮忙，你不要跟我讲公司的任何事，我都不要。然后呢，你每天就是呢，白天睡觉睡到很晚，每天起来玩手机，就在你的书桌做你的事，
其他所有的事跟我都无关呢。那可是你这样算算时间轴，你在50岁崩溃的时候，你已经去上6年的心灵课程了，那是不是表示这个课程无效呢？课程我很清楚知道它是有效的，没办法去说明说为什么要那么久然后还是一样会崩溃。其实现在的感觉就是崩溃了，我才会真的专心去面对自己，否则之前永远可以逃避啊，因为我事情都做得很顺啊，我都做得很好啊，那很多东西我可以透过把事情做好来转移注意力啊。从以前从小到大就是这样子嘛，我就是用这个方式来回避父母亲的责怪嘛。前面那段时间对我而言，我知道说我需要时间去培养信任感，对老师对那个环境的信任感，然后另外一个去熟悉那样的修炼方法。那当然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去熟悉那样的模式。更重要的是，尤其是我觉得男人啊，我这个年代的男人，我们是不被允许表达情绪的。我们非常会做的就是压抑情绪。那压抑情绪，你不去看它，你最后会搞不清楚你到底有什么情绪。所以我这一块花了很多时间，大概也真的也就是10年大概也就到3年前吧，我才开始能够厘清自己的情绪有哪些。否则以前我每次去做咨询，我只能跟老师说，老师我讲不出来啊，那就一坨很复杂的东西我搞不清楚。然后慢慢厘清之后呢，我可以看得到，当然还有很多我还没厘清的，可是我已经看得到我的情绪里面有很多正反两面的东西嘛。一个是自卑一个是愤怒两个就翻来翻去，特别是来自父母的部分。举的那个例子我不知道是怎么样可是我自己的例子就是，当我想到爸爸妈妈对我的状态，我很难过，我很生气，可是我心里面有一个更大的声音，头脑里面有一个更大的声音，叫做你不孝，你不可以这样。其实就是不孝啦，因为从小我爸爸就说我不孝，任何事情发生就是我不孝，所以我就一直觉得我就是一个不孝的人，而且是一个最烂的人。从小就这样子。是不是他每一次骂你，无论你做什么事，他第一句话骂一骂，或者前面后面一定讲你就是不好才会这样，你就是不孝你才会这样，你就是不孝你才会这样。他没有说我不孝所以这样，而是你就是不孝就是这样，都是这2个字眼就很强烈。我真的到大学还是我忘记了，应该是在工作的时候吧，就有一次可能我忘记人家怎么对我，我很不舒服。那时候的感觉，头脑里面飘出来是，对啊，我就是一个不孝子啊，所以人家那样对我是应该的。我那时候察觉到这个意念其实常出来，以前没有感觉到，然后我才发现哇，这个影响这么深，那已经不是我愿意，而是就刻在里面。阿勇，我记得我曾经问过你，你有没有朋友啊？有，我有朋友，所以我的状态会比我弟弟跟妹妹好。那你朋友到现在还是一直有联络吗？他们都会主动联络我，但是我都不回应，可是他们很有耐心会等我。那个叫什么朋友啊？我听不懂。你都不会主动跟他们联络？对，他们会主动联络你，然后等你回应。大学同学啊，以前在国外工作的朋友啊，德国同事啊，新加坡的同事或新加坡认识的客户啊，都关系都还不错啊。他们都过年过节都还是会写个 LINE 啊或 email 过来啊。我可能就 hold 个2-3天，我就不想回嘛。hold 了2天不行，我就随便回一下。可是他们还是每年来。可是呢，并不是我所谓的朋友，并不是说这一个人我今天心情不好某某人我们出去见个面喝个酒，没有这样的朋友。没有，因为我不知道，我觉得是这样子的，也许叫做家丑不可外扬吧，我也不敢讲的。我第一个唯一敢讲能够把这个话讲出来就是我的太太，所以我会跟她在一起是这个原因。因为我发现我可以安心的讲给她听，只是到现在她现在会跟我说你怎么每次讲的都一模一样的东西，她已经听腻了，她觉得很烦，然后她会觉得说你都几10年了，你还走不出来。对啊，阿勇那丁丁觉得很奇怪，你看我们以前完全不熟，你都觉得家丑不可外扬，以前最敢讲就是老婆，对不对？是。第2个不晓得是不是丁丁啦，接下来就是第3个是谁，你知道吗？是我们这个节目。你看这个专访出去有多少人听，难道你不怕吗？现在其实我觉得这是跟我现在学身心灵课程的状态有关系，要不然我也不愿意接受专访，因为我就觉得说好不容易可以没有，其实心里面没有任何的抗拒啦，我只是觉得那是我能够看得见的我自己，
而且最重要的是我能够承认我自己的状态是这个样子。而且呢，丁丁其实当时我跟阿勇在聊，我是给阿勇扣一个很大的帽子，你知道这个帽子是什么吗？我跟阿勇说，丁丁60岁，阿勇57岁，小我3岁嘛。其实我发现我们很多，就像刚才阿勇讲，我们这个年龄段60几岁、70几岁的男人们，都是有苦说不出，有苦难言，有苦呢不敢让别人知道。所以我跟阿勇说，阿勇，我们勇敢一点，把这一段经历说出来哦。那这个故事还没有聊完哦，阿勇，我们就下次见。好，下次见，拜拜。拜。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7月17号，礼拜四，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明天7月18号，礼拜五，一整天呢，您都可以来到我们台北市敦化南路一段57号11楼之5一日游。这个一日游呢，早上呢是上我们赖志成老师新一个阶段营养学的课程，这是一个最基础的营养学啊。那么下午是我们的温热刮痧。那么我们这个礼拜跟下个礼拜温热刮痧，我们会锁定在心血管疾病篇哦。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接下来我们来听听赵轩直播的医疗资讯报道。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今天要跟您分享的是来自 Health and Hope 作者卢应慈所写的咳嗽时别急着止咳，7大 QA 读懂咳嗽带来的身体警讯。咳嗽是一种几乎人人天天都会出现的症状，除了呛到东西的时候会咳嗽，吸到冷空气，喉咙痒痒的时候也会咳嗽，感冒时也会咳嗽，得到肺炎时更是咳到觉得连肺都快出来了。在咳嗽咳得很厉害的时候，可能会晚上睡不好，或是工作的时候频频被打断，让人忍不住想吃一颗止咳药来止咳。但其实咳嗽是身体状况的反应，如果常常咳嗽，咳嗽持续很长的时间，或是咳嗽程度很严重，其实需要做的不是止咳，而是找出咳嗽的原因。台北市立联合医院阳明院区药师苏博明说，其实咳嗽是身体自然的保护机制，引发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可以分为身体内的状况造成，或是外在环境引发。身体内的状况引发的咳嗽，通常是希望把呼吸道产生的黏液排除掉，避免塞住肺部。如果是外在环境引发的，则是能将外来的物质排除。一、身体内的状况，上呼吸道感染，像是感冒、鼻窦炎、咽喉炎等；下呼吸道感染，像是肺炎、支气管炎，急性或慢性；鼻涕倒流、胃食道逆流、气喘；慢性呼吸道疾病，如慢性肺炎、慢性肺栓塞、慢性肺阻塞、支气管扩张、肺癌等。二、外在环境，过敏，接触到冷空气，呛到，有异物进入喉咙。咳嗽会造成其他症状吗？有时候咳嗽太长时间，会觉得胸闷、胸痛，或是口干舌燥，可能是肺部的肌肉、胸口的肌肉受到咳嗽的冲力影响，而口腔也会因为缺乏水分而干燥。咳嗽怎么办呢？可以吃止咳药吗？苏博明说，咳嗽其实是人体的一种反射动作，由称为生命中枢的眼脑控制。眼脑除了可以控制咳嗽之外，
也能调节我们的意识，还有吞咽、打嗝、打喷嚏。而当我们的呼吸道有异物侵入的时候，咳嗽的反应就会启动，保护我们不被东西呛到或是引起感染。而止咳药的原理是麻醉眼脑的咳嗽反射。苏博明说，只要药效过了，问题没解决，还是会一直咳嗽，而且长期食用也会造成上瘾。如果只是暂时性的咳嗽，比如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或许可以用止咳药度过难睡觉的期间，直到咳嗽问题解决。但如果是不明原因咳嗽，单吃止咳药其实没有效果，像是过敏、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所以苏博明认为，在咳嗽的时候，还是要先分清楚自己咳嗽的原因。止咳药只能暂时舒缓症状，找医师解决真正的问题比较重要。常见的被大家认为有效的，像是甘草止咳药水等。苏博明说，因为其中的成分含有阿片丁，就是鸦片的一种成分，低剂量可以用来止咳的，里面的可待因成分就会抑制咳嗽中枢，所以会觉得特别有效。但小孩子就不适合使用这类药物。苏博明说，如果痰很多的咳嗽，建议可以配合含有抗组织胺的止咳药水，像是西普利敏或是其他的化痰去痰剂，透过药物的方式让痰变稀，比较好咳出来，就不会一直咳嗽了。至于干咳的原因，很有可能跟呼吸道受到刺激有关，像是感冒后引发的长期干咳，或是气喘、支气管炎引起的干咳，这些都要直接就医对症下药才有效。咳嗽是身体的保护机制，所以影响呼吸功能的是造成咳嗽的原因，比如肺部发炎、支气管发炎，或是长期过敏引发的免疫系统失调等，都可以让呼吸能力变得比较差。慢性咳嗽患者在日常生活中以及保健上需较为注意，有气喘患者要避免接触过敏源，胃食道逆流患者饮食要特别注意。不同的病因各有不同的注意事项，但最基本的饮食均衡、营养、不过劳、适当休息、不吸烟及拒吸二手烟、多喝水，仍旧是维持健康的基本方式。什么样的咳嗽需要看医生呢？持续性咳嗽，如果接受过治疗，咳嗽仍持续1个月以上，咳嗽形态改变，咳嗽的次数、程度、时间与以前不一样时，痰中带血。血痰的原因很多，包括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肺部感染及肿瘤等。声音沙哑，经过治疗后还是仍然声音沙哑的时候，就要特别注意。那以上资讯提供您作为参考，我们就下次见，拜拜。